大家好，我是九龙豪宅 Catherine Go， 今天为大家介绍的就是何文田山道永安台的单位，我们现在一起去看看。永安台就是位于传统豪宅地段何文田山道，物业是1977年入伙，大厦都有自己的平台花园。今天要介绍的单位实用面积是有1668尺，一入门口已经是见到有一个房仔，它就可以当作鞋柜和杂物柜咁用。入门口的位置专登是做了一个玄关位，之后就望下单位的客厅，可以摆到套大型梳化之余，而且还做了一个电视的组合柜，可以摆放其他的装饰物。之后就望下单位的饭厅，饭厅那里除了做了一些入场的储物柜之外，中间还可以摆到一张六人用的大型餐台。客厅隔离就是单位的露台，露台部分的位置还摆了一些日式的装饰物。从客厅的露台望到出去，主要就是望翻大厦的平台花园和何文田山道的一大远景。单位是属于三房一套的间隔，现在我们就是先望一望主人房的入场衣柜位，之后就到了主人房的睡寝区。主人房景观主要是望翻何文田山道一带的楼景，景观都相当开扬。主人房浴室是正实用，洗澡的位置浴缸和企缸是分开的。现在我们就是看另外那两间客房，第一间客房已经是预留了床的位置，景观和主人房一样，同样望回何文田山道，做了大量的入场衣柜和书台。另外一间房呢，同样是做了大量的衣柜和书台。浴室是正实用，有充足的储物空间。洗澡的位置保留是用浴缸。来到厨房，见到业主就做了大量的厨柜，而厨房的面积都相当实用，有充足的备餐空间，煮食炉具和基本的厨房电器都有提供。厨房对出就是单位的工作平台，预留了洗衣机用的来去水位。厨房里面的工人房就成长型的设计，工人都有自己休息的地方和独立用的洗手间。今天我就介绍到这里了，多谢大家看我的影片，喜欢的话就记得赞好、分享和订阅我频道，下条片见，拜拜。